咦，美人鱼咯，这个咪？这里是烟台山的丹麦领事馆旧址哦，在烟台山这么多建筑里面，只有这个丹麦领事馆旧址后门口这个小美人鱼雕像保留了百年前的原貌。哦。啊，所以这个我觉得值得来看一下。安徒生童话的小美人鱼。建于1899年北欧风格建筑。北欧。北欧风。啊，关门了。没有没有。哦。这里是起居室。哦，这里是办公。办公室。清飞啥来的？清飞啥？百年楼梯秦方清脚。这个楼梯都有100年了。有啊。敢踩了，真的很北欧风哦，好像宜家那些家具一样。IKEA， 嗯 ，IKEA。你看那些玻璃樽呢？对啊。厨房。那看来北欧风的这些家具也不过时了啊。对啊，这里都是简单啊，简单为主。那个设计啊，还有颜色搭配都比较简单。三楼危险，